Ray TV，大家今天过得好吗？那我昨天呢，在使用我的这支 Pixel 6 Pro 的手机啊，跟这个 Pixel Buds 的 A 系列这个耳机啊，有一个小问题，我昨天呢怎么用都没办法跳出这个画面。这个画面呢，就是它这只耳机的一个操作的一个画面，它这边可以调整它的音效。因为我昨天呢想说，昨天是手机跟耳机有连线的，都没有错。但是呢，它的界面就没有这么复杂，没有显示这个耳机的电量啊，没有显示这个音效的变化，入耳侦测这些功能都没有开，就比较简单一点。那我后来早上呢才发现啊，好像是应该这样做。大家可以照着我的方法去试试看。如果说你的手机啊没有出现这个画面的话呢，你就照下面的步骤。首先呢，先到 Play 商店里面去打 Pixel Buds 这个，下载这个 Google Pixel Buds 的这个 APP，然后把它打开。因为我昨天下载的时候我忘记是没有更新还是它就是旧版本这样子，然后记得要安装这个新版，然后开启之后呢，然后再把你原本的耳机的连线把它删除掉，让它两个重新去配对。那这样子呢，就可以跑出这个画面来了。如果你还没有出现的话呢，大概多试个2、3次，应该就可以出现了。然后这个画面呢，就可以显示，像我现在显示里面呢，我的左耳机跟右耳机是充饱的，有180的电，然后充电盒呢是有84%的电。我觉得这样子的显示还蛮不错的，因为一般的我之前用过的耳机啊都没有显示这种电量，就是它只有顶多显示耳机而已。然后它这个还可以显示充电盒，我觉得这就蛮棒的。然后它还都是打开啊，它只要这个盖子打开之后呢，它就会自动连线了。然后这里呢，等化器呢就可以去做一个低音加强的动作。OK，大致上呢是这样子。然后它的入耳侦测也可以把它关掉。可是我觉得这个关掉并不用很好，我觉得这个功能呢是很棒，就是说当你引用这个耳机的时候，你可能突然想要跟别人讲话，你就直接把它拿下来，它就自动停止播放你的音乐了。然后你再把它放上去的时候，它又自动的回复音乐播放。我觉得这个功能就很棒。我不推荐大家把这个功能关掉了。OK，那其他下面的就一样，因为它这样子才能出。昨天就卡在这一点没有出现这个，我就找不到那音效怎么调。然后我今天早上在摸，就是然后才发现这样子可以比较快的连线。OK，以上呢就是这个 Pixel 6 Pro 跟这个 Pixel 的8的这个连线设定分享给大家。